鸟巢蕨也可以直接贴着树养的，就有种像附生的感觉。像有些附生会把原生的那个植物给弄死嘛，因为它会吸取原来那个树上的养料。但是你不要担心，鸟巢蕨是不会的，同理鹿角蕨也不会哈。你看这个也是鸟巢蕨，它也是直接贴在那个树上面养，然后你只要给它浇水就可以了。之后有些植物啊附生在那个树上面，它会把树给弄死，因为它直接吸收树的养料。但像鹿角蕨啊、鸟巢蕨啊，没有任何关系。这个贴在树上面养，树也是很健康的，你看对不对？这个也是贴在树上养，哎，然后这样子贴在树上面养，然后树也会很有意思。这个鸟巢蕨可以这么设计，这个也很可爱。这个叶片叠，这个是鸟巢蕨的孢子了，已经可以播种了。把那个老的叶子修剪的话就很漂亮了，贴在树上面养，用根那个绳子绑一绑，长着它们就粘在一起了，很可爱。